嗯？什么东西？远一点，就是这样子，远远的拍它。远远的拍是吧？它也反应不到。嗯。点那个纸屑放到它那个口，那转过来的时候放到它撒在这口。啊，现在就可以了，现在可以了。可以。稍微扯大一点。嗯。对对对。有点那个。好像吃掉一样，哇。就是那个没嗯。这个效果不错。可以。你遥控器拿来给它转一下方向，在桌子上。左右啊，你看到没？你遥控器放到这个镜头下面来，让它看到是在上面。持续按。持续按。对。不对，它持续按会持续转吗？对，持续按，持续转嘛。往后退就是往后。对，小心，没有站在旁边的，怕它掉下来。我现在在转换工作模式嘛。差不多，可以关掉，对。
太完美了。很快。然后直接后退就会出来了。然后没直接后退。你再按 charge， 按 charge。对。刚刚按的是自动。自动它会退出来。这个是。其实我觉得这可以放远一点，就这样子拍过去。哦，你远一点。拍到那个。那个看。对，就这样子让它走。这个。整体都可以看到怎么样。再让它退出来，让它退出来，这样不动。那你要注意那个。再按 charge， 然后充电一次就可以了。这信号是挺强的。对，它这个充电很好。对，完了，我们刚才应该没什么事，不说话来一次。按 charge。没有按 charge。再按。我说那个。OK。